知道吗？在育儿这条路上，有时候我们最该做的，竟然是当一个软柿子妈妈。这个说法是不是跟你听过的所有育儿建议都背道而驰？我们总是被教育要坚持原则，设立界限，不能轻易妥协。但今天我想跟你分享一个反直觉的真相，正是我们那种想要坚持却又常常不小心妥协的挣扎，才在无意中亲手把孩子教养成了一个爱用哭闹来谈判的小恶魔。嗨，我是 Celia， 我不是什么育儿专家，但我跟你一样，是个每天都在育儿战场上打怪升级的妈妈。为了让自己和孩子都能更轻松一点，我钻研了大量的育儿研究。今天想跟你分享一个让我茅塞顿开的发现。这个方法非常简单，却可能彻底改变你和孩子之间权力斗争的循环。让我带你走进一个你我可能都经历过的那个失控的下午。想象一下，你刚下班，身心俱疲，但还是得去超市采买晚餐的食材。孩子坐在购物车里，一开始还算乖巧。超市里永远亮的刺眼的日光灯，配着广播里模糊不清的促销讯息，还有购物车轮子在地板上那种规律又恼人的吱嘎声，你的理智线其实早就处在紧绷的边缘。然后灾难发生了，在零食区的转角，孩子眼尖地发现了他最爱的那款包装上有着卡通恐龙的巧克力饼干。他的眼睛瞬间亮了起来，用那种你最无法抗拒、充满渴望的软糯声音问：“妈咪，可以买饼干吗？”你的大脑立刻高速运转，在半个小时就要吃晚餐了。这个饼干太甜，昨天才刚吃过，所以几乎是出于本能，你脱口而出：“不行，宝贝，马上要吃饭了。”战争的序幕就此拉开。接下来的剧本我们都太熟悉了。第一阶段是轻微的撒娇和 whining， 那种拉长音调的“我要吗？拜托”，像魔音穿脑一样开始挑战你的耐心。你深吸一口气，试图保持温柔而坚定，不行就是不行，我们说好了。然后战况升级，孩子的脸垮了下来，眼眶开始泛红，接着金豆子一颗一颗往下掉。我只是想要吃饼干。这时候你开始感觉到周围的目光了，隔地走道挑选酱油的阿姨，推着车经过的年轻情侣，他们的眼神有些是同情，有些是好奇，但更多的是一种无声的评判。你的脸颊开始发烫，尴尬和烦躁在你心里交织，你只想赶快离开这个地方。你压低声音，带着一丝恳求，也带着一丝威胁：“你再这样，我下次不带你出来喽。”这是最糟的一步棋，因为这句话等于是向孩子宣告你的哭闹对我产生效果了。于是终极大招出现了，孩子从购物车上滑下来，直接躺在冰凉的地板上，开始手脚并用的打滚尖叫，哭声响彻整个走道，引来了更多的围观。这一刻，你感觉全世界的灯光都打在你身上。你不是在买菜，你是在一个公开的舞台上上演一出名为失败的母亲的戏剧。你的大脑一片空白，疲惫、尴尬、羞耻、愤怒，所有的情绪像海啸一样将你淹没。你只想让这一切立刻停止，于是你听到一个陌生的从自己嘴里发出的声音说：“好吧，就这一次，最后一次，快起来！”孩子几乎是秒速收起眼泪，从地上一跃而起，熟练地拿起那包饼干，仿佛刚刚那场惊天动地的风暴从未发生。你看，问题从来都不是那包饼干，真正的问题是在刚刚那痛苦的10分钟里，你用尽全力向孩子证明了一个让他未来屡试不爽的必胜公式。撒娇不行，哭闹升级不行，公开场合崩溃打滚，妈妈最终会妥协。我们在无意中用自己的妥协扎扎实实地奖励了孩子最激烈的哭闹行为。我们教会了他，只要坚持哭闹，只要把场面搞得够大，愿望就终将实现。
这个场景是不是熟悉到让你心痛？但如果我告诉你，打破这个魔咒的关键，竟然跟孩子一点关系都没有呢？如果你想彻底打破这个恶性循环，你需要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把目光从孩子身上转向自己。在下一次，当孩子提出要求，在你脱口而出那个不字之前，请先按下暂停键，诚实地问自己一个问题：我现在还有多少能量？是的，你没听错，检查你当下的情绪和精力水平。你今天睡得好吗？工作压力大吗？你现在是觉得心情平静，还是烦躁易怒？这个评估将直接决定你接下来该强硬还是投降。这就是我从大量的育儿研究和心理学报告中提炼出的核心双轨策略。这就像一个战场指挥官，你要做的不是每次都硬碰硬，而是学会判断何时该战略性撤退，何时该坚守阵地。这两个策略看似矛盾，但它们的底层逻辑都是为了达成最重要的目标——一致性。策略一：当个聪明的软柿子，选择最快的路。这个策略适用于你自我评估后，发现自己精疲力尽、情绪不稳，完全没有心力去打一场硬仗的时候。在这种情况下，当孩子问“妈咪，可以买饼干吗？”你要做的是跳过中间所有那些撒娇、哭闹、挣扎、尴尬的痛苦过程，直接说：“好啊，那我们挑一包就去结账喽。”我知道这听起来像是溺爱，像是投降，但请仔细想一想，如果你预知自己最终无论如何都会妥协，那中间那段漫长的充满负面情绪的拉锯战意义何在？它唯一的成果就是教会了孩子哭闹有用，所以秒速投降不是溺爱，它是一种高段位的止损。你是在用最快的速度避免自己陷入那个用妥协去奖励哭闹的陷阱。你主动放弃了一场注定会输的战役，以保存精力去打那些你真正能赢的仗。这不是软弱，这是极度清醒的策略性选择。但如果你今天精力满满，心情平静，决心要守住饭前不吃零食的底线呢？这时候我们就启动第二套方案。策略2：温柔地坚持到底，守住你的情绪堡垒。当你决定说不，并且有能量应对后续的情绪风暴时，你的目标就只有一个：100%的坚持到底。但这不是冷酷无情的拒绝，而是需要技巧的温柔坚持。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套情绪防御3步骤。第一步，巩固城墙，保持你的冷静。孩子的哭闹就像一场情绪的暴风雨，而你的平静就是保护你们两个的定海神针。深呼吸，放松你的肩膀，用平稳的语气说话。你的身体语言在告诉他，没关系，天塌不得不下来，妈咪搞得定。第二步，派出信使，同理他的情绪。这是最关键的一步。你要用语言帮孩子把他内心那团混乱的感受说出来。蹲下来，看着他的眼睛，温和地说：“我看得出来，你真的很想要那包饼干，所以现在觉得好难过、好失望，对不对？”这句话像一句咒语，他在告诉孩子：“你的感受我看到了，我理解。”当孩子感觉被理解，他的防御和攻击性就会立刻下降。第三步，指明方向，给他一条出路。在同理之后，你需要给他一个清晰的指引。这不是妥协，而是提供替代方案或是重申计划。你可以提供2选1的选项。我们不能买饼干，但你可以选一个苹果或一根香蕉，你想选哪一个？这给了孩子一点点掌控感。或者你可以清晰地告知下一步：我们现在要去结账了，一回到家，妈咪就做你最爱吃的意大利面。这给了他一个可以期待的未来。透过这3个步骤，你传递的是一个非常清晰且充满爱的信息：我爱你，我懂你，但我的决定不会改变。那么，如果孩子还是持续纠缠，不断重复“我就是要饼干，我就是要饼干”，怎么办？这时候，你需要一句能终结争论，但又不伤害关系的神奇咒语：
临床心理学家们发现有一句话特别有效，你可以把他抱在怀里，或者只是安静地坐在他身边，然后轻声但坚定地说：我明白，你真的很难过，得不到想要的东西确实是一件很难受的事。我不会再跟你讨论饼干的事情了，但我会在这里陪着你，直到你好一点为止。这句话堪称完美，它同时传达了3层强大的讯息。第一，我理解你，这是同理心。第二，我的决定不会改变，这是界限。第三，我依然爱你，会陪着你，这是无条件的安全感。这句话关上了继续争论的大门，但同时也打开了一扇情感连接的窗。它让孩子知道，即使他的愿望没有被满足，他本身依然是被爱、被接纳的。而这正是培养孩子情绪韧性的核心。你看，育儿的关键从来都是永不妥协，而是贯彻你的每一次决定。当你选择策略1秒速答应时，你贯彻了它。孩子学到的是，妈妈答应了，太好了。当你选择策略2，坚持到底时，你也贯彻了它。孩子学到的是，妈妈说不行，哭闹也没用，但我依然是安全的。这2种情况下，孩子都没有学到哭闹可以换来妥协。那个最糟糕的学习链条就这样被你从根源上斩断了。当你开始用这种一致性的策略来应对，你会发现孩子的哭闹谈判会肉眼可见地减少，因为他们会慢慢明白你的决定是清晰可预测的。这种可预测性会带给他们巨大的安全感，他们会学会更健康的方式来表达自己的失望，而不是只会用情绪勒索。长远来看，你培养出的是一个情绪稳定、有自信，并且和你拥有深刻信任关系的孩子。我知道要将这些策略内化为育儿本能，尤其是在你身心俱疲的时候，需要练习，甚至需要一套更完整的系统来支持你。这也正是我的一位好友，临床心理学家 Isabel Turner 设计它名为 Happy Place 线上课程的原因。如果你希望更有系统、更有自信地去引导孩子的行为，从根本上培养他们健康的情绪能力，我非常推荐你去 brightestbeginning.com/happyplace 了解所有的资讯。希望今天的分享对你有一点点的启发。如果你想看到更多这类能真正解决问题的深度育儿内容，记得一定要订阅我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任何更新。你的每一个赞和订阅都是支持我继续钻研、继续分享的最大动力。也欢迎留言告诉我，你家孩子曾在公共场合上演过最让你崩溃的一次是什么情况？让我们在留言区互相取暖打气。我们下次见。